两个人是生命共同体，你哪会当安尼大做大意，决定要家己面对，甲我摆渡在外，你敢知影你我的心有偌痛？小秋，以后你家己的路爱行，而且你毋是想要成为一个出名的插画家，这个画布你还较未完成的，我袂当害你因为我白脚白手，我嘛无爱你为我做的受苦。即摆轮袂到你做主啊！我早就甲你规划伫我的人生内面，假使无伊陪伫我的边啊，就算我搁较有成就，我的人生嘛无意义。所以不管未来是好是歹，我拢爱上你一份啊！郑凯，你紧将手指互小秋挂起来，那安呢，恁结婚的仪式就完成啊！郑凯哥哥，你莫想讲要离开阮三姐哦。已经嘛是注定要甲你连条条啊！为定哦，你这世人就是注定讲小秋啦，光阴改套了。你讲你的世界放弃啊，我都有幸福。那你我要甲你讲，假使离开我的世界，我的世界赶快会放弃，我会痛苦足久的。甚至真有可能无法度阁爬起来，所以，我陪伫你的身躯边，剩的咱就交好命运。小秋，这条路无好行的，那安尼咱就慢慢啊行，小心行。小秋。你敢愿意做张正凯合法的家后？这世人，不管是好是歹，是富贵是善假，还是健康，还是病痛，你拢会陪伫身躯边，做伙手牵手，做伙面对。我愿意。张志凯，你敢愿意做叶小秋以后坏翁婿？这世人拢要尊重伊、保护伊、照顾伊，甲伊做伙建立一个幸福美满的家庭，一直行到你人生的最后一天为止。紧讲何愿意，紧甲手指挂在小秋的手诶。我愿意，我会永远疼惜伊，每个对伊有任何的温柔，为着你。生命活落去，袂阁互你为我烦恼。